近期很多智能镜工厂都在犹豫要不要选择镜子激光打砂机。这台镜子激光打砂机不用贴膜撕膜，一台设备替代原来的贴膜机、刻绘机、喷砂机、打标机，有图就可以打印、打砂，一次成型，省人工，降低成本。感兴趣的老板快来私信我吧。